现在我们来一起加入歌词。首先大家看一下我们谱子上标记的这些记号啊，哼住位置统一。那么这首歌曲呢，大家要找到一种哼鸣的感觉，哼着唱。哎，感觉是用我们的鼻子在唱歌啊。当然哼鸣的时候呢，千万牙齿不要咬死嘴里面，像含着一口水的感觉，里面是有空间的啊，千万不要闭得太紧。闭得太紧了，哎，这里放松一点，大家可以用含着一口水的感觉啊。比如说我们可以先哼一下，声音从鼻，哎，感觉从鼻孔里头震动出来的啊。然后再带入真情像草原广阔，还要在这个哼鸣的位置上去唱啊，千万不要掉下来。大家看我画了一个这个往上走的这个，千万不要唱成真情，你听这个就冒出去了啊，一定是还是含在里面的一点啊。真情像草原广阔，哎，往鼻腔这个地方去唱啊，画圆圈是在里面画，后面吸好气啊。层层风雨不能阻隔，总有画了红色小点的字，我们给它音量加强一点，总有云开日出时候，万丈阳光照耀你我。这个写了一个叹啊，看它低音的时候叹下来，万丈阳光照耀你我。后面加一点颤音啊，这个波浪线的你我，真情像梅花开过，气息给它推出去，唱出自然的颤音。冷冷冰雪不能淹没，那你看这个烟，它也是一个画了红点了重音，同时呢它是一个一字多音。冷冷冰雪不能淹没，不要唱成淹，哎，跑了又在一个位置上。冷冷冰雪不能淹没，就在最冷枝头绽放，看见春天走向你我。哎，松一点去摇啊，把它吹出去，用气息。